早前審計報告提到，部分涉嫌偷水的不少都是發生在政府街市。有立法會議員批評水務署未有與食環署和公務部門商討，杜絕街市和地盤偷水，只是靠檢控行動，是治標不治本。又指水務署人手不足，執法效率低。干犯了非法取水，你們都沒有知會食環署。當然這個審計署提出了之後，你們就說，你們會知會他。因為根據食環署和租戶的租約，主席，如果租戶是犯法的話，其實屢次干犯，食環署甚至可以停了他的租約。這些措施是，我會覺得是會比較有效，亦會有比較大的阻嚇作用。即你都承認是個檢控率高但發現率不高，其實你現在實際可以收回的水費透過你檢控和你流失的那個是偏低的，即只是得 1.3 個百分比，你自己覺得過去這麼多年你擺在這方面去改善，怎樣可以去收回多些流失了的水費的工作。水務署回應接納審計署的建議，檢控的時候會通知食環署和其他部門加強合作打擊非法用水，但就不認同檢控人手不足，強調偷水的行為本身很難偵測。偷了你不會預先知道，一發現的時間你要盡快阻止它。所以就我們這個偵測呢，我們都講了它的難處，因為大家看到圖片的話，它在個是消防喉那裡駁條膠喉，它就偷水，或者就這樣就在消防喉轆拉了喉出來就進行偷水。所以本身呢，就我們是完全同意呢，公民教育和這個宣傳呢 是有幫助的。馬利德又說，水務署會開發資料勘探技術，較準確分析用戶包括是用水量等的資料。有議員就要求水務署交代更換舊水錶的時間表。即你知道，如果年紀越大，那個水錶就越不準，那就發覺到你就有三成這些大型或者中型的水錶都沒有用這個是所謂的理想使用年期之內就是更換的。咁有啲咧，甚至無咧超過原本人哋最理想咧，就七年就換啦。你有啲甚至去到二十年都未換。水務署就解釋，更換水錶一般要申請手令才能夠進入樓宇，佢哋會按需要展開程序進入樓宇。但係資源有限，暫時冇辦法定出具體嘅時間表。香港寬頻電視記者黃婷婷報導。